机车挡泥板没有啦，还没有，没有啦。但我们经历过录音带，没错，我们把录音带卡在那个时代，哇！所以呢，一路走来15个年头，我觉得很棒的是呢，不变的是你们对于音乐那种热爱的心，还有热爱彼此的心。所以今天呢，机会难得，2001年的9月11号，你们正式的出道，女朋友们一路走来，哎。现在还是大家的好朋友，所以呢，2016年我们在9月11号这一天，是不是应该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我们要来庆生，对，来蛋糕生哥，砸蛋糕，蛋糕，哎，互砸是不是？互相砸派是不是？来，今天的很多的老歌迷，很多的家人都来现场支持 SHE， 蛋糕好美哦，真的好可爱，而且是 Selina 最喜欢的粉红色，而且跟我们这次整张专辑 EP 的那个概念一模一样，还原还原 One in One 的感觉，然后这边好多圆圆的气球，真的，而且你看这个颜色也代表着我们从很粉红的少女时代变成一个比较成熟温柔的一个后粉红的时代，对，后粉红时代比较浊一点，比较浊，不再是因为我们好好的一个15周年，你非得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你看浊了，最浊的就是你了，即刻马上办，哎，来。麦克风先帮大家收一下，我们先拍个照。好，左手边麻烦先看一下下，不简单哦。15个年头过去了，很多人事物在不断的变化。我觉得是你们随时热爱彼此的心，热爱音乐的心。中间看一下下，对，爱心，爱音乐的心，爱家人的心，爱粉丝的心，是从来不曾改变过的哦。好，中间看完还有右手边，右手边。也推上来了，等一下呢，现场大家拍完照，中间看一下下，一定就是要来唱首生日快乐歌啦。好 ，OK 吗？可以吼。好，中间再补一下，可以吗？中间，也在吼。OK， 来，还有哪边需要补的？好，来右手帮再一下下。那等一下要麻烦这个谁帮我们起？是不是？哦，对，它是一个小小的扇子，可以折起来的，对不对？哦，好可爱哦！等下送一点上来哈，扇子可以折起来哦。它可以折起来，像反光板，可以收，可以收，哦，它很小的那种。好啊，那今天机会这么难得，我们一起全场大唱生日快乐歌，好不好？好。哎，没有很想做，要了，要唱，要唱，要唱。他们都嗓子开好了，后面的要啊，要唱吗？要好，好，让我们一起听哦。key 不要挤太高哦，不然后面会上不上去。好，啊，那我的 key 我们太低呀，啊，祝你生日太低了，太低了吗？这是郭金发的 key， 哦，这个 key 啊，对吧？祝你祝大家一起啊 ，key， 大家注意你的 key 啊，身为 SHE 歌迷 ，key 要准，好不好？祝，哈哈哈哈哈，有三步啊，我们刚刚是最错误的示范，好，再一次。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开心一点好吗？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耶！ Yeah! 唱完了歌要许愿，来许愿许愿，彼此生日快乐。许愿呐，对呀，哎，你来许，你来许，许一下，许一下，这很调皮，不是啊，他头发那么长，被我夹住，我也不舒服，夹怎么一下去？哎，你想想看，我头发被你一下夹住，有多舒服？他的头发有多不舒服？这种天气，你的发尾特别香，怪怪的，哦，你一下的味道怎么样？许愿，许愿，不好意思，我跟他又暴怒了，那就一人一个嘛，好，一人一个，一人一个，好，一人一个。
好，谁先来？我希望我们三个人还有歌迷朋友永远都能够维持这样子的情谊，但是我觉得这也不需要希望，也不需要许愿，因为我相信有爱在，我们就会一直这样子下去。所以你说刚刚要我许愿，我真的觉得许愿这件事情很困难。嗯，对，因为我们其实都做得到，不需要许愿，但是还是祝福大家平安健康。你许好了，所以吧，我就说叫你许，然后你们说一人感谢，感谢，感谢 Ella， 也感谢 Ella。所以 Ella 就是希望我们平安健康。是，对对 ，Selina。我觉得，我们陪大家走了15个年头，那大家也都长大了，所以我们的人生呢，将来就是都还是有很多的未知跟目标，甚至是梦想。我期许大家跟我们都可以，找到自己内心最想要的自己，然后快乐的往前进。嗯，很重要，快乐的往前进。你们都变得好感性啊！对啊，这个没办法，就是我已经尽量搞笑了，是是是，还是忍不住有一点就是比较走心啦。对对对。